原来石家庄和长沙就0.07，升级不好吗？切关注，切点赞。谢谢，送了520颗小星星。那这个什么？怎么身体不好？身体挺好。欢迎 AEC， 看一下，你这什么表情？欢迎，谢谢这个狮子送的小星星。谢谢关注，谢谢黄小山他爷爷的灯牌。喽，别这样。谢谢分享，谢谢关注。救命救命！是他发在一个群里，然后叫他们来看我。欢迎四季与你。找钉钉补差价，现在就去了，不要去。再送点，笑死！这还谣言？谢谢思。思思送的一窗心意，破费了，破费了。谢点赞，欢迎昨夜的酒，越来越好看。只有长头发好看一点还是短头发？谢谢关注，谢谢老猫送的小心心。还好，谢谢加入粉丝团，谢送灯牌，都好看。不行，你得选一个，得选一个。特有特色。欢迎 PP， 是小葛送的灯牌，谢叶文明送的灯牌。我也喜欢长发，说实话。选光头，那他肯定选丁丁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谢叶文明送比心兔兔，谢谢五送的小星星。原来大家都知道，我有没有见过这个？好近，欢迎不私聊不评论，是加入粉丝团。欢迎往日，这刘炫送小星星狗，这小迷弟送的灯牌，这五星官印送的笔芯，今天好喜庆啊！谢谢韩木五送的鲜花，谢谢关注。谢乐乐送的灯牌，欢迎狮子，欢迎夏天，你昨天才知道什么？变成下午播了，我是突然改的。欢迎大鱼海棠。你们两个真的是因为吃不起饭。
我都没说是不是换设备了，没以前效果好。我没有打灯，我没有打光，那就别吃，你也别吃啊。谢谢师送的红包，这差价有点大了，20斗币，2块钱。谢谢鹏哥送的灯牌，谢谢关注，好亮的丫头，欢迎子晴。谢谢乐乐送的燕归来，谢谢233送的灯牌。有新礼物吗？什么新礼物？不用谢，呵呵。要升级了，准备在你这里升级。开心！谢谢买买，谢谢我拓的灯牌。拜拜，你什么意思？谢谢关注，这就拜拜了。小小来热闹热闹，谢谢送的灯牌，谢谢佣人送的小星星。欢迎叶未明，你们在打游戏吗？那个狮子头，什么事情呀？谢锦鲤送的灯牌。小小吗？我是做什么的呀？这不是很明显吗？是锦鲤送的小星星。你们是有个打游戏的群吗？好吓人，吓死人。对的，为了不被抓到，卑微。这一次锦鲤送的玫瑰，小薇打王者吗？我不打王者，我不打游戏，我不会打游戏，我打游戏太菜了。谢谢点赞，谢谢过客真爱你送的灯牌。你们俩真是，呀呀呀呀呀！谢过客真爱你送的，为你点亮。不是湖南的呀！谢谢加入粉丝团，谢谢潮送的灯牌，谢谢过客真爱你送的机票。哎，我这个头发。谢谢加入粉丝团，谢谢佣人送的热气球，谢谢，谢谢买买的礼物红包，谢谢秋百的灯牌，燃起鲜花，是湖南的，我还没交过短发。谢谢加入粉丝团，谢谢那颗豆送的灯牌，谢谢点赞。我有没有见过你啊，狮子头？0.0。
小 CC。 哦，这个头发防水。寡人有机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我的发型毁了。你好。好丑，完了。